常常会在社群平台分享时尚穿搭美照的蔡依林，最近在 IG 晒出一系列服装造型相当性感的街拍照片，性搭配粉丝前来朝圣。只见她扎起俏丽的丸子头发型，脸上戴着酷帅的墨镜，身穿紫色平口紧身短裙洋装，外搭黑色西装外套，脚上穿着一双黑色靴子，身上还斜背一个黑色小包包，露出胸前大片雪白肌肤，一双超不科学纤细逆天长腿也相当引人注目，整个人不但时尚感爆棚，而且性感指数破表，另一票粉丝纷纷被她辣晕。有趣的是，她还幽默发文写下“落跑新娘”，令网友全都笑翻。还有大陆粉丝留言跟她说：“别再落跑了，拜托！”希望她可以快点到大陆开演唱会，大家都很期待呀。